whale. A love like that can never set sail. We've got a thing that you never can take away. He's got a way to make me smile, the only one who can light my fire. We've got a love that no one can deny. 大虾去头、去壳、开背、取虾线，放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料酒、蛋清，搅拌均匀。加胡萝卜碎、香葱、淀粉，搅拌均匀。锅里油温6成热，下锅炸3分钟，捞出。葱虾虾仁儿特别的好吃，喜欢。Baby不急，你真的漂亮不急，想给你买个 Gucci， 飞回乌鲁木齐 ，Baby 放松呼吸，爱上。你说你喜欢森林系，而我多了一个 G， 就像 LOVE， 去掉一半变萝莉，我在默默等着你，哪怕中年危机，我的爱不过期。土豆切片，煮至透明色，捞出，蘸上1层玉米淀粉，5成油温，放入锅中炸至金黄，捞出控油。锅留底油，放入辣椒、葱、辣椒粉、孜然粉、盐、芝麻，给它炒香，放入土豆翻炒均匀。皮用刀对半切开，切成丁，装入蛋挞皮中，捏盐，放烤箱180度烤15分钟，拿出来脱壳，刷上蛋黄，撒上芝麻，再放烤箱烤5分钟，拿出来。芒果酥做。皮蛋切成6份，放入碗中，中间放上内酯豆腐，给它改刀。碗中放入蒜末、小米椒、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、陈醋、发椒油、辣椒油，给它拌均匀，淋上即可。皮蛋豆腐完成，喜欢的双。碗中放入1大勺的辣椒粉、1大勺的辣椒面、适量的芝麻，给它搅拌均匀备用。准备洋葱、大葱、桂皮、八角、香叶，油温7成下锅炸，炸至干巴的捞出。热油浇在辣椒粉上，边浇边搅。怎么会爱上了他，并决定跟他回家，放弃了我的所有，我的一切无所谓。纸短情长啊，诉不完当时年少，我的故事还是关于你啊。晚上好，我冒着变胖的风险呢，帮你们试吃一下这个是不是真的很好吃，但绝对不是因为我想吃。开始。Okay, you know what? Perfect.